好，陈吉仲呢请辞，现在获得了慰留。那传出说是蔡英文下了军令要保人，这怎么有一点这个当初哦小英男孩林志坚吼这个全党护一人的一个既视感？那现在蓝营要开始沙盘推演，要来狙击陈吉仲。好，来看一下时间轴呢，是在17号的时候呢，礼拜天传出陈吉仲呢他请辞，不过呢这个峰回路转哦，4个小时之后，好政院才来否认，才来说他没有获得这个请辞的部分，那现在是未留下来。而在这个21号，好，礼拜四的时候呢，他必须要到这个行政院去做院会的一个报告。那国民党团现在要就要沙盘推演，对于陈吉仲会这个狙击反制，或者是呢用钝刀割肉的方式，留下他来当一个打点呢？好，其实呢，在这个周五的时候，这个立院开议了，那么这个陈建仁要到立院去报告进口蛋的争议，而且呢，在野党也要求，好，这个中央畜产会的董事长林聪贤他要备询，不要再神隐了。好，那民进党团的干事长刘世芳呢，他就说啊，国外进口蛋政策没有错误，只是在执行面上面有很多的疑虑，那民进党团会要求相关单位要直球对决。好，我们来看到呢，这个关于中天网络上面的民调来问到说，陈吉仲的请辞没有获准，那到底是在演哪出？好，看到57%的人都认为说啊，苏贞昌不让你下车，感觉就是有猫腻的。还有22%的说呢，是英苏联手在搞赖清德。好，20%的人认为呢，赖清德的民调现在很稳，不用怕。好，是真的是这样吗？好，我们来看到这个陈吉仲呢，原定其实刚刚在我们的这个新闻里面有提到，好，9月18号就是昨天，原本要向民进党的立院党团干部来提出相关的报告，可是呢消息走漏，大批的媒体在守候，所以陈吉仲最后是没有现身的，持续神隐，就是从记者会后，好，礼拜六记者会后就持续神隐到现在。那到底呢这个慰留的内幕是什么？好，我们来解密一下。有人就说呢，这个院长陈建仁在慰留陈吉仲原因呢，第一，好，不要让党内的派系斗争浮上台面。好，尤其是苏贞昌的那句话嘛，说陈吉仲都还没有请辞就有人在放话了，好，感觉上面就是跟内部的派系斗争有关系。而第二呢，就是立法院又要开议了，那陈吉仲如果一旦离去了，那么等于好把这个让自己呢陷于鸡蛋的炮火当中，所以呢这是不是陈建仁未留他的这个原因呢？好，那网友就说啦，原来陈吉仲不是不想走啊，好，他是不能走，好，他要坦的炮火还不够，还不能走。那看到媒体电子报董事长吴子嘉，他说蔡英文已经下了军令状，好了，陈吉仲我保了，所以呢苏贞昌才会跳出来。那么中央畜产会也好啊，包括现在操盘的立法委员，这里面介入的通通都是新潮流。好，所以呢这个一牵扯出来恐怕真的没完没了，那所以还要陈吉仲待在他的位置，好，继续再帮大家再挡一下炮火等等。那现在看到了，其实第一时间哦，这个传出他请辞的消息的时候，政院呢一开始态度有一点这个模糊哦，说不回应，后来呢经过4个小时才否认有这样的事情。那看到前立委郭正亮他说呢，农业部现在完全是空城，立委杀过去也找不到官员。而在21号立法院开议之后呢，会迎来总质询，国民党立委呢不会对陈建仁客气的。而蓝营如果取得了经济委员会的赵伟，那么也会安排陈吉仲要进行专案报告。好，他就说啦，巴西蛋加上登革热，登革热大家知道现在已经有超过8000例了，还没有到高峰就有8000例了。那么他说呢，巴西蛋加上登革热两大议题恐怕会烧到11月，这下不得了。我刚才看到陈椒华委员去冲农业部，结果一个官员也没有，空的嘛，对，完全是空城。那进去说直接给我资料啊，他结果没有官员，我真是服了农业部。我就这样继续摆档啊，这个礼拜开议嘛，我就看你礼拜四开议嘛，那接下来就总质询了嘛，那陈椒华非常火大，就说我要求郑文灿备询，他说陈建仁从来都不讲话，都是郑文灿在讲话。哎呦，真的很荒唐，你就知道已经有点荒唐乱七八糟啊。
因为下礼拜一定是总质询、部会质询，然后就开始了。那因为礼拜四是陈吉仲到行政院会先报告，礼拜五的时候，22号的时候是陈建仁要到立法院专案报告。对，那可是陈吉仲行政院报告你不会知道嘛？对，顶多就转述听一下。现在就第一个关卡，当然就是总质询，我估计国民党也不会对陈建仁客气的啦，那也会要求陈吉仲上台了。那第二个就是委员会，他一定会要求排专案报告，那民进党会不会挡？因为现在还不知道招委嘛。那如果未还，你知道长期以来哦，农业部是属于经济委员会啦，经济委员会国民党有可能有一席招委，现在还不知道啊。那如果国民党有招委，那他要排专案报告，那国民党民进党会不会挡？我知道这个会期国民党设定就两大议题啦，一个就巴西鸡蛋啦，另外一个就登革热。这两个问题其实都很难处理，而且都在烧，很烧。对，因为登革热会拖到11月，对，那现在现在台南已经接近8000了，所以不得了啊，所以我说，而且台南都用出霹雳手段，强制入内喷洒，因为我跟你讲，我看到一个新闻，9月8号喷洒40000户，没有用啊。还不断往上压不下来，压不下来，所以他现在要求全面喷洒啊！你如果挡，就先罚6万。你去想想，那会增加多少民怨？然后喷洒之后，他还弄出一个统计啊，说埃及斑蚊啊，70%都在室内，然后他在室内存活可以有30天。我的天哪，真是麻烦啊！我就想一想，我说这个是不是？赖清德开始转运了，这样，风水轮流转，鸡蛋也很难处理，然后登革热又集中在台南，基本是等于是祸不单行啊，有点这个味道了。而且目前我认为民进党内部这个氛围一定会慢慢炸开了，因为新潮流的人真的是很帮赖了，他们只是还没爆发而已，他们爆发一定会拿出手段的啦，一定会要求。要做某些事了，那英系跟苏系也不会客气。某些时候该砍的人砍一砍，那就会把林宗贤推到前面来。就到时候一定会有这一幕出现，就是那个英系的人就会说：“林宗贤你自己面对。”哎，陈吉仲傻乎乎的，什么都不知道啊。那你续场会总该知道吧，对不对？所以光是这两个人这边互相斗啊，也有的瞧了。所以我认为赖清德真的是。一天掉一趴并不是不可能，不是不可能掉到30，所以目前你觉得还持续掉，会持续掉？因为这一种我觉得广义就是中间偏绿的人呐，对，他们没有那么意识形态了。我说实在了，对，所以他就会觉得受不了嘛，就是这样。比如说那个彦秀那个选区嘛，现在吴新代跟高嘉瑜在斗，对不对？对。那吴新代就说他代表民进党，高嘉瑜不代表民进党，对不对？你们两个做民调嘛。做民进党的选民看谁高嘛，搞不好两个人差不多。所以你也不要以为中间偏绿的人不是少数，不是也有相当多人呐。那这些人实际上也是会动摇的，他就会觉得你是不是太离谱啊？你这样的事情还不赶快处理，你什么意思啊？因为派系吗？因为有人要斗赖清德吗？这种声音一定会出现的啦。那赖清德到最后恐怕逼着也要讲话了吧？因为你不讲话，你怎么选啊？对不对？所以我觉得后戏还有的看啊。好，更离谱的是呢，前行政院长苏贞昌居然抢在行政院发新闻稿之前就跳出来护航陈吉仲，而且不舍陈吉仲是被放话请辞，这让蓝营就大酸啊，苏贞昌现在是不是太上皇啊，地下行政院长？最后呢，陈吉仲是请辞被慰留。那么前立委这个郭正亮亮哥还是呢分析说，陈吉仲呢是蔡英文的嫡系，那陈建仁当然是不可能忤逆蔡英文的，让陈吉仲打包走人。陈吉仲的被请辞，很显然陈建仁也不知该怎么回，只能对着镜头尬笑。而率先揭穿这起乌龙的人，竟然是他。陈吉仲到现在还没有提出辞职书，总统也没有要他辞职，就有人急着放话操作，这非常恶劣。
你没听错，现任的阁揆苏贞昌不只能一手掌握陈吉仲的去留，连总统的态度也一清二楚。请问陈建仁现在是傀儡吗？请问苏贞昌现在是太上皇，是地下行政院长吗？回顾陈吉仲的请辞风暴，17号傍晚5:27，镜新闻独家报道陈吉仲请辞获准，第一时间农业部没回应，行政院没证实也没否认。晚间8点，苏贞昌就跳出来力挺，晚上9:11，行政院才终于发出新闻稿证实陈吉仲有请辞，但是被未留。这段时间被形容是惊心动魄4小时。我听到的是，他们内部有个演练呐。就是说万一发生什么状况啊，怎样怎样，那陈吉仲就是说他口头请辞啊，可是府跟院没有立刻表态。陈吉仲他就是小英的嫡系嘛，所以内部就有一些人就觉得说，哎，我们这个是沙盘推演，你怎么可以到外面去放话？而且按照苏贞昌的讲法，陈吉仲是被放话请辞，会是谁放话呢？绿内部确实有一些人希望他赶快走了。我认为至少赖清德是这样想，他挺赖的人应该也是这样想。可是陈建仁是不可能去忤逆小英的意思的，府当然会觉得说我又没有做决定，那怎么会变成这样的一个乌龙？所以后来大家就倾向把他推说这个是媒体乱传。陈院长认为陈吉仲部长那么还是有相当大的权责，需要把问题说清楚。蔡英文、苏贞昌英苏联盟力保陈吉仲官位，也难怪陈吉仲没一回纵使被盯得满头包，最后总是能全身而退。结果是陈佑台北报道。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啊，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吃了2-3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咯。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1000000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